好，各位网友，各位观众，欢迎大家来到由央视网为您呈现的两会特别策划《经济战役云起》的第二季。今天是我们第二季的第一期，欢迎各位再次进入到我们的直播时段当中。我是周韵。今天的我们的话题啊，会围绕我的一个爱好，那就是关于车。在这个疫情当中呢，很多人发现我们的公共交通完全停滞了，很多人在思考，我要出行的话，即便疫情之后，我是不是要坐公交车呢？还是说我应该真的考虑买一辆自己的车了？因为对于很多家庭来说，汽车的需求逐渐的从一个奢侈性的消费变成了一个刚需。而对于一个国家来讲呢，汽车工业是制造业之王，它的经济拉动的效应特别的巨大。整个这个汽车行业通过疫情的这样一次黑天鹅的事件之后，它到底会发生一个全球的格局怎样的变化呢？所以这样一个现在和未来的关于汽车的话题，我们邀请到了两位特别的嘉宾和我们来共同的分享。一位呢是吉利控股集团的总裁安聪慧先生，还有一位呢是央视财经的特约评论员包冉先生。欢迎两位。我先想从安总这个地方开始啊。安总，我们聊这个汽车工业的时候，在疫情期间注意到一个数字，咱们中国四月份的时候呢，好不容易21个月之后，汽车的销量是终于开始有所回升，不是负增长了，开始正增长了。所以这个阶段当中，我不知道吉利的情况怎么样，尤其是四月份的这个销量是不是也是一个V型反转的态势。吉利汽车呢，四月总销量超过了10.5万辆。吉利汽车今年一到四月呢，总销量呢超过了31.1万辆，已完成了141万辆年度销量目标的22%，销量呢微型反弹，同时市占率也稳中有升。一季度的吉利汽车的市占率大约为7.2%，这是一个积极的信号。中国汽车市场正在恢复常态，我相信中国汽车市场长期向好的趋势呢是不会改变的。好，包冉，吉利汽车刚才是拿出了一份很漂亮的这个成绩单，一到三月份可能还因为受疫情冲击的确很大，但是四月份的时候转折点来了啊，已经开始微型的反转了。但是你觉得这是一个吉利的个案呢，还是说你看到的是整个中国这个汽车行业的一个普遍的现象？中国汽车的消费呈现了那么长时间的一个低迷态势之后，疫情结束的时候是不是就是开始要进行反弹的这个转折点同样也到了？我还是持比较谨慎的乐观的态度啊。一方面呢是什么呢，我认为随着这个你刚才也说了，长达20个季度以来，这个我们的汽车的这个销售实际上是走低的一个趋势啊。但是呢我们其实看到呢，这个和疫情结束之后的报复性反弹关系不大。我个人认为啊，任何一个这样的像汽车这样类型的一种消费品，它其实是一种大宗消费品的市场啊。这个对于我们每一个人都日常刚需很足啊，但是呢也是受到很多的外部因素的影响，比如说啊，这个居民的可支配收入，对吧？就是大家手里有没有更富裕的闲钱啊？第二是什么呢？第二是国家的关于能源政策的这样的一个调整啊。这个关于新能源汽车的补贴啊，在这过去的两年中，实际上这个两三年中也发生了多次的变化啊。第三个是什么呢？第三个是还是和这个国际的对于能源价格的这个走势的变动的这样的相关啊。我们都知道最近国际上原油价格和成品油价格都在下降，其实我受到咱们国内的成品油价格的保护的这样的一个机制啊，我们的国内成品油价格不再下跌了，但实际上是在低位运营啊。好多朋友也说，哎呦，这么多年了啊，这油终于变成那么便宜了啊。对啊，所以这诸多因素影响之下，我们看到啊，无论是汽车销售的总量，还是汽车成品销售的结构，实际上都在发生着一些细微的细致的变化。但总体来说，我认为啊，在今年放眼今年剩下的时间啊，应该说今年剩下还有半年左右的时间，2个季度的时间，我对国内的汽车销售啊，尤其是家用车的这个销售零售方面，我还是持谨慎的乐观的态度的。但是呢，也不会出现特别啊V字形的这样的报复性的巨大的反弹，那个的概率可能也不高。应该是温和的发展吧。所以你是一个比较谨慎的态度了啊。据说你也在对。从一个没有驾照的人也在像一个有驾照的人这样在转变，也可能你也在考虑买自己一辆什么样的车。你现在对车的这个诉求有个基本的诉求点吗？最主要考虑什么？生
实话实说，你刚才说到了我的一个巨大的痛点啊，给大家演示一下啊，这是我正在学习的驾校的这个教材啊。这个包包这个40多岁了啊，这个从来不会开车。但是呢，说实话呢，我的痛点其实主要是出于在疫情期间，你看啊，很多的公共的交通的工具，这个无论是曾经我们在疫情防控一级防控的时候，实际上大家都比较谨慎，对吧？其次呢，还是在每个人的心理上。心理的安全的感觉和体验上，觉得哎，是不是有一辆自己的私家车更好一些？虽然说，如果仅仅为了出行，实话实说啊，这个各种各样的智能出行软件啊，叫车软件都很方便，对吧？包括我们传统意义上的出租车，但是呢，其实拥有一辆私家车的话，其实它不简简单单是个出行的概念，还有一个什么呢？还有一个个人的心理的安全社交距离和自己的一个啊安全保护的理念。但是我个人的这个所谓的叫做这个刚需啊，其实可能不是因为我不懂车啊，刚开始学啊，所以说可能追求的是物美价廉啊，这个维修方便啊，各种服务跟得听出上，来可了，能你刚本才，土品牌。对，你刚才第一个诉求其实还是结合现在大家的这个热点，对于健康、对于安全的一个需要，还不是一个传统汽车安全意义上的那个安全，还有更多的是身体没健错，康的那个安全。所以下边是啊，的，是的，准备让安总给你带个货，因为在这个疫情好啊，前后啊，吉利做了一个事情，哎，用3.7亿的这个投资去打造一个概念，叫健康车，而且从这个概念哟，变成非了一常个好，实际已经推上市的这个车辆。我之前听一些网友也在说啊，安总说你们生产的时候啊，没考虑生产口罩，直接考虑生产的是一个行走的巨大的口罩，整个人都是包在里边的，这就是健康车的概念。您能不能给大家介绍一下，为什么会有这样一个巨大的投资生产出来的一个很新颖的汽车的概念？健康车到底是什么？现在突如其来的这个新冠疫情，实际上既是挑战呢，又是机遇。疫情让吉利重新审视市场的形势和用户的需求，以创新的形式来为用户提供极致体验和服务，来持续的为驾乘者的生命健康来保驾护航。吉利汽车先期投入了3.7亿人民币，启动了具备病毒防范功能的全方位的健康车的研发工作。不到20天时间，我们率先研发成功了，并且而且量产的行业首个这个车规级的 CN95 的高效符合空调的滤芯，给用户带来了相当于 N95 口罩的健康安全防护的功能，完成了健康车研发的第一阶段的目标。目前呢，吉利在售的车型出厂时呢，都会标配这个车规级的 CN95 的高效的符合的空调滤芯。当然，我们也会给所有的吉利老用户来进行免费更换。在不久前，全方位的健康车的研发第二阶段的成果呢，也实现了量产，也就是抗菌方向盘。这个抗菌方向盘已经率先搭载在新车的 iCon 上面。这个比喻简单来说，就是相当于给汽车配备了这个免洗手的消毒液，用户呢不必担心因频繁的接触方向盘带来这个细菌传播。除此之外呢，iCon 呢还首次搭载了医用级的 IIPS 的智能空气净化。它的只需要45秒就可以完成一次车内的空气更换。这个吉利还为这个 iCon 打造了 CN95 级的生态净化舱，
这个生态净化仓，它可以提供90%的健康防护，它包括有，车身的密闭层，以及 N95 级别的过滤层，PM2.5 的阻隔层，还有空气净化层，高效的换气层，还有这个材质的工艺层，还有紫外线的防护，还有远程的控制，以及健康的检测层，来全面的来保障消费者的用车安全与健康。这个对生命的尊重，是我们研发制造的初心。要让中国消费者享受更健康、更安全的出行座舱，这也是我们造车的信仰。安总，您刚才提到的这些非常具体啊，要给不管是新车、旧车，要给这些吉利的用户换上一个车规的 N95 的这种 CN95 的这种口罩，其实就是我们整个空气的这个过滤系统能够达到一个很健康的一个程度。还有就是一个方向盘，一个无菌的、不需要洗手的方向盘。我不知道包包会怎么来看待这样的一个设置和这样的一个概念啊？您觉得这个车？本来他在路上跑啊，他需要这个整个车都是具有 N95 的这种过滤的这种标准吗？还是说这个车上这个方向盘，我其实都有习惯，上车握方向盘之前，在外边摸了东西，我先清洁一爱下，上免得在这个方向盘上沾染很多的这个病菌。你觉得有必要吗？对于这种可能在考虑买车的人来说？我觉得很有必要。我说一个非常非常实际的例子啊，就是在今年的2月底的时候，曾经我另外一个朋友也是在微信聊起来，聊起来说，哎呀，他说其实这个心里略略有一点点这个不得劲啊。我说怎么了？他说这个把车借给朋友开了啊，另外一个朋友开了。说因为那时候大家心理上都觉得，哎呀，这个尽量的还是安全防护啊，健康啊。说这个是不是取回来之后要全面的杀菌消毒一遍？我说当然你也不心里不要太这个在意啊，安慰了一下。但另外一方面说明什么呢？说明其实现在我们看这个汽车啊，它实际上已经是一个个人化，我们所谓 personal 啊，它这个个人化色彩非常强的这样的一个消费的空间，它不单单是一个消费的产品。它是个空间，对吧？既然是空间的话，就和自己的很多的生活方式都紧密结合在一起。另外一方面，我觉得把整个车做成一个巨大的，我们说形象说一个 N95 口罩，我个人认为是很有必要的。为什么？是可能开在空旷的路上不太所谓，但是如果我们停在密集的地下停车场里呢？是不是通风条件也未必很好？停车场里，那这时候实际上，无论是预防这个我们说新冠病毒啊、肺炎病毒，还是说其他的这个有害的气体啊，或者是这个对身体不好的这样一些气体的物质啊，其实都是很有作用的。反正刚才这个安总的带货很打动我啊，很打动我。我觉得这应该是一个对我现在的作为一个消费者一个购买心理啊，是有很强说服作用的话术啊。安总说的呀，还没有那么多的一些很专业的带货。你看，我再给你带个货，可能你更心动。比方是说，吧？安总，你知道，整个这个吉利的健康车在检验的时候，你知道全球有一个非常知名的标准鉴定机构叫莱茵集团，德国的 TÜV，你应该听说过。它检测汽车检测了接近130年了，第一次把这种医用口罩过滤系统的规则和这种标准加入到了对汽车的检验当中，而第一款测试的就是吉利的这个车，所以这个对于我们传统的这个行业来讲的话，这是第一次一个规则标准的改变。我不知道这一点是否打动你。当然了，这个说实话，真的，我觉得这个一下子就上升到，又更上升到一个国际的一个这个最高的标准的认定了嘛。我觉得真的，现在这个对于大家，像我就我本人来说，包括我觉得也能代表很多的可能潜在汽车购买者或者升级换代汽车的消费者的心理啊、心态啊，就是说安全最重要，而这个安全是全方位的安全，对，所以你不说仅仅单的，单是传统意义上的驾驶安全。对，但是你说的呀，还是这个车内的空气循环等等，还有刚才安总说到那个方向盘的自清洁，其实除了我知道那个方向盘以外，你在整个车里边能够触摸到的很多的这个材质，也是有很多的灭菌的这个处理的。但是主要是这个方向盘，老王，你看你现在刚学开车，有没有可能我们以后根本就不用摸这个方向盘了？
自动驾驶就不存在这个问题了吗？是的，是的。其实我们看整个的汽车工业和汽车产品的技术升级方向，现在是有三大方向啊，三大方向。这个第一大方向是什么呢？是能源的转换方向，对吧？刚才提到从这个油气能源转向以电动为代表的新能源。当然，新能源不简简单单等于唯一是电动啊，只不过电能现在是一个方向之一。另外一个是什么呢？另外一个就是从单体车，原来我们说车就是个单体啊。厂商把汽车卖出去了，就是把一产品卖出去了。对，至多时候服务交给 4S 店啊或者什么的。但实际上以后的话，其实现在已经开始了。汽车是一个巨大无比的移动信息终端，对吧？它实际上采集的，它有各种各样的传感器，它采集了智能交通系统里的各种各样的东西。然后同时呢，它通过云端的智能体系来实现所谓的 Level 4，也就是第四级，其实是第五级啊，从 Level 0、Level 0啊到 Level 4，第四级的、第五级的这样的一个无人驾驶的一个时代啊。所以说这个我其实一度为什么说那么懒啊，说不想学车呀，因为我觉得迟早要发生无人驾驶嘛，对不对？对，根本就不想摸这个方向盘的人嘛，不想摸这方向盘了。最后一个升级方向就是什么呢？就是说刚才说到了，它既然称之为一个信息终端，它实际上也成为整个智慧城市的一个智能节点，而不简简单单是我们每个人每个家的一辆车了啊，它共同构成了一个大的智能化社会中的运动着的或者静止着的这样一个智能节点。对，包括你可能说的更多的是关于车的这个啊数字化、智慧化这一端，我相信所有的这个车可能都要做这个改变。但是安总这里啊，您看，除了包冉刚才提到的这些电子化、数字化的改变以外，车毕竟是要动起来的，那个动力本身，咱们也是处于像刚才包冉说的，处于一个技术的混沌期。它到底完全纯电动呢？我们还是乙醇汽油呢？还是混合动力呢？甚至于我们可能再多用一点柴油也未尝不可能。所以作为吉利来讲的话，在动力这方面和其他的这个技术储备是怎么样的？你们是怎么来选择这个跑道的？在引领新能源技术发展的方面呢，吉利提出了多元化、多线并举的新能源的路径，包括有混动技术啊、纯电技术啊，以及替代燃料和燃料电池啊，四大方面的一个技术路径啊。我们要实现从技术追随要到技术引领的一个新的跨越。在智能驾驶、智能网联的技术方面，吉利汽车呢要不断的突破。我们要从对标啊走向立标，比如说新量产的吉利的啊 L2 的辅助驾驶系统的产品啊，它的市占率达到了中国品牌第一。在全球范围内，我们也会率先实现 L3 级别的车型的量产。比如吉利的 GKUA 啊，叫极客的智能生态系统，啊，实际上它就像汽车的超级大脑，不仅能提高计算的能力，今后还能实现车联万物、万物互联。吉利汽车是最懂智能网联的汽车企业，也是最懂汽车的科技企业。我们还着力构建 5G 时代下的智慧出行生态，来致力于成为全球智能网联汽车的领军者。安总，您刚才提到的其实是车本身的这个改变啊，吉利自己也在做这个转换。我注意到您刚才还提到说是最懂汽车的科技企业，那既然是一个科技企业的话，提供的可能未来更多的是一种服务。像吉利现在其实也在做像草草专车，这还是新能源的这种网约车，另外还在做一些比如说共享汽车。我不知道在提供这样的科技服务，未来的交通出行方式上，吉利又在做怎样的布局？那在共享出行领域呢，
吉利实现了生态级的科技创新，逐步的向移动出行服务商进行转变。吉利旗下的曹操出行已经布局了全国有57个城市，市场占有率呢稳居B2C 应该是排在第一的，并且呢在欧洲的巴黎也开启了国际化的步伐。我们还与戴姆勒合资创办定位高端的出行市场的要出行现在也已经在杭州上线了，同时呢也在广州也开始试运行了。这个未来的这个空中出行服务也日渐多元我们与戴姆勒公司共同投资的飞行汽车呢也已经在新加坡的载人试飞也已经取得成功。哦，那您现在这个飞都飞起来了，不光是地面跑的了除了这种空中飞行的载人的服务以外，咱们再说高一点这段时间我看很多新闻报道，吉利说吉利在考虑要打造火箭，要研究卫星。为什么一个做地上跑的车的一个企业现在花那么大的心思去考虑那个天上飞的东西？一手造车一手造星。2020年底前呢，吉利将完成首发两颗的低轨卫星的发射，全面展开全球的首个低轨导航的增强卫星系统的商用方面的一个验证。对用户来说，最明显的感知将体现在自动驾驶方面。在无人驾驶的场景中，需要绝对精准的定位，绝对的低延迟，才能保证驾驶安全。因此呢，对高精地图的要求就要达到厘米级。实际上，这背后是海量数据的采集，数据的分析，以及数据的应用的全链路的技术。吉利这个低轨卫星的布局形成以后呢，通过天机和地机两大方式的进行互补，完全实现厘米级的高精度的导航，来为这个未来的高级别的智能驾驶呢，来提供系统化的定位服务，来为全球任意地点的用户来优化出行体验。吉利的低轨卫星的布局，它还将与未来的出行、智慧城市包括智慧物流、大数据等行业呢来进行深度的融合来持续的为这个用户来创造价值。安总，您刚才提到的这一系列的这个布局让我感觉真是，即便是做汽车本身，你也得上天入地。所以，鲍冉，您听了刚才安总的这个分享了之后呢，我都不知道你怎么来考虑，作为一个我们想象当中是一个非常传统的制造业的汽车企业，它现在跨界做这么多，除了我们刚才说到的对于卫生健康要去研究那个微生物的细致生理科学等等，现在还要研究这个天文，先研究这个我们的通讯。卫星火箭都得有，为什么要做这么大的跨界？所有的这些东西用我们传统的这个汽车企业的视角来看显得有点大，我不知道你会怎么看。其实一点都不大，周越我们看实际上即使我们抛开现在所说的智能化网络化这个时代在之前我们说前网络时代实际上汽车作为一个这个高精密度的电子元器件的结合产品集合产品，它很强的。这个从上个世纪的80年代以后，这个高集成度的电子元器件的在整个整车里的成本的占比
就日渐的上升，一直在上升。所以说它早就是一个电子产品了啊，它不简简单单是一个机械的产品啊，早就是个电子产品了。而现在我们看到万物互联这句话真的不是虚的。我举另外一个例子啊，我们的国家电网啊，中国的国家电网在今年的年初啊，宣布了自己的最新的定位，就是叫做中国特色全球领先的能源互联网公司啊，这是电网啊。当然它是能源互联网，它并不是说我们用电力线上网，那只是一很小的业务之一。最重要的是什么呢？利用信息网络和智能化的手段来实现对传统业务的全面的调度、全面的改造。实际上我们看汽车行业也是如此啊。对，汽车行业实际上一个无人化驾驶，一个智能化的联通，它就会带来一个什么问题、什么挑战。因为对于很多的消费者来说，当然对周云，我知道你是车迷啊，咱俩不是在一个档次上，我就喜欢开车，高山仰止自己开啊。像我这种懒人啊，相对懒人，如果今天就能实现完全安全的无人驾驶，我肯定可能就真的不会去买车了。为什么呢？因为你看啊，无论是汽车的整车制造品牌，还是说一些智能的网约车品牌，实际上他们都在默默的发力无人驾驶啊。你看，对于很多的网约车出行平台来说，如果一旦实现了无人驾驶的话，它可以大量的节省很多的司机的成本。另外一个呢，对于很多的汽车品牌来说，如果说实现了无人驾驶的话，很多消费者，像我这种消费者，我真的也懒得去学车了。不学车的话，我自己拥有或者占有一个车的所有权的欲望就会迅速的下降啊。反正是我约一辆车也是一样嘛，往车上一躺啊，但是左右看一下，然后就走了。对，嗯。但是包然，你看，你翻一翻你刚才给我们看的那本红宝书，现有的这个交通安全法律法规设计，包括我们的金融保险的制度，都是为现阶段我们这个出行的方式设计的。是的。刚才安总描绘的这么一个场景和你说到的万互联的场景，那要改变的太多了，还不光是个技术的问题。对。咱们国家今年那么火热的对新基建的概念提出来了以后，那路上跑的网约车的规则都还不是那么的确定的情况下，网约的无人车再出现的话，你觉得这个我们能够那么快速的进入到那个时代吗？是不是不光是技术的，还有很多社会配套的问题必须要首先解决？那肯定的，我个人的预估啊，这个可能至少要到20年左右时间，两个时代，两个时代的时间啊。但是如果现在不布局的话，就一定晚了，这是肯定的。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啊，要想支撑以后智能化、无人化的交通，天地一体的网络是必须的必然条件啊。天地一体的网络包含什么？包含我们的5G 网络，或者将来的6G 或者7G， 更包括卫星互联网。我们可以看到马斯克他看起来是一个极客钢铁侠，他为什么一边搞新能源汽车啊，这个特斯拉，一方面还在搞星链公司，对不对？他这个星链公司也是号称要用很多很多颗小卫星啊，将地球包起来啊，形成一个天网一样的，就像当年的一星计划一样的，不过它是超近地轨道啊，超低空的这样的一个卫星，实际上它也是在做一个超级大的布局。而这种超级大的布局对于大型的汽车品牌、工业品牌来说，因为汽车品牌、工业品牌往往体量都非常的大，如果一个影响一个时代的变迁的布局不能提前布局的话，事到临头的话，那恐怕就来不及了。所以我对吉利的安总以及整个吉利为代表的这样的大型的车企啊，他们的这样的在现在就开始的积极动作和布局，以及进行技术积累、技术试错和基因增强啊，因为你看，原来是我是造车的基因，现在我是造车加运营加智能化加通讯的基因，我觉得这一点要越早开始越好。所以大家以后也见惯不怪了，造车的也要造那个火箭，不光是马斯克，很多企业包括吉利在内可能都得思考这样长远布局的事儿。但是说到这个地方，安总啊，过去这几年确实就是刚才包然提到的，我们融合的地方很多。其实不瞒您说，前两天我们在采访腾讯的总裁，还有这个百度的，还有这个科大讯飞的，人人都在往这个汽车圈里边扎，你们呢又在往这个汽车圈外边跳，所以融合的东西做的很多，科技的这个前沿布局也触角伸得很长。所以我不知道你们目前最前沿的这样的科技的储备，最前沿的研究的方向还有哪些，还做了哪些投入？这个人类整个科技水平呢，从来没有发展到像今天这样的高度。嗯。汽车呢，应该是人类各种科学发现
和各领域科技创新的一个集合。科技的发展最终会集中到汽车这个领域来。未来的汽车不仅仅是一个交通工具，它一定是电动化、智能化，也一定会成为智能空间的移动终端。它可以满足车主、乘客几乎任何人的想象，带来更多的惊喜。那这些所有的这一切吧，都需要我们要加大科技投入，要从根本上掌握核心技术，形成线上线下两方面的智能优势。在近十年吧，吉利控股集团的研发总投入累计超过1000多亿元。过去的2019年，吉利的研发投入就超过200亿元，大约占销售额的6%左右，应该说在全行业中处于领先的地位。吉利主动地迎接新四化的变革，以创新来引领发展，打造未来智慧立体出行的新的生态，逐步地实现从汽车制造商向未来出行的科技集团转型。好，这个转型呢，可能很多企业都在思考。所以鲍冉，你觉得刚才吉利提出了给自己的很多个定位，有科技集团，有这个服务商，还有一个甚至于一个研发的机构都有可能。但是这个传统的，你毕竟要把这个车造出来，才能把这个人从 A 带到 B 去嘛。这个从一个很重的资产的制造业，往这个很轻的科技集团研发这种很虚拟的这个世界去转型的时候，会不会是一个总体的我们产业转型的一个方向？那些重的可能以后做的人越来越少，这些研发和轻的提供服务的会成为一个资本最青睐的方向。我个人的观点不是这样的，因为我觉得这样的观点呢，它只是描绘了事物的一个侧面啊。其实我们看到很多的科技公司的资产也很重啊。举个例子，比如说芯片公司，英特尔啊，那芯片公司的资产是非常重的，投资一个晶圆厂，那都是这个上100亿美元的起步价啊，这都是一个成本啊。那比如说这个，再有时候我们说这个刚才提到的马斯克，他这个 SpaceX 啊，这个发射这个可重复使用的运载火箭啊，这实际上也是重资产啊，它不是轻资产啊相关的。所以说科技业啊，其实我们看到的很多的互联网的上半场啊，消费级互联网，它是属于确实带有很强的轻资产的特征啊。这个尤其是从信息开始，信息的服务完全可以说无成本嘛，对吧？你信息在这个赛博空间里的复制，但是一旦到了互联网的下半场，互联网和更多的线下的工业制造业啊，第二产业、第一产业相结合的话，其实它的所谓的轻和重就不再是那么的啊界限分明了，应该说它应该是一种融合型的。所以从这点来说啊，我倒是认为呢，这个互联网的基因的注入，以网络或者说我们更这个拓展一下啊，以这个信息网络科技这个基因的注入，能够使得我们原有的客观上的重资产的工业，它的调度和运营的效率变得更高。从这个角度讲，它变轻了，对吧？我们说原来它可能这么重的资产，它运转的速度、调度速度相对较低，它就显得更重，而我们越速度越快，它显得越轻盈了。而不是越轻，而是轻盈了。其实还在举国家电网的例子，国家电网都说自己是能源互联网公司了，难道他要把电塔都不要了吗？那当然不是，那高压电、特高压，这都是重资产啊。但是负载和负荷的调度是非常灵动和轻盈的。这就是我们在著名的一本这个商业管理的这个书上写到，叫大象也能跳舞。当大象一旦学会跳舞的时候，那就不得了了。那就是整个生态的这个我们生产生活的彻底的一个改变了啊。
但这种融合确实是会是我们未来的一个趋势。回到安总这边啊，我们其实看到吉利呢，在这么多年的这个汽车制造过程当中呢，显然不是我们刚才说到的一个很重资产的投入，单单只是一个汽车制造了，而是更多的把这些科技和制造的元素浓缩到吉利这个品牌上，并且还让它走出国门，在全球都有一系列的布局。但是这几十年当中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时刻，那就是整整十年前，沃尔沃被吉利收购了，这是中国品牌给世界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惊人之举。到了今年呢，整整十年的这个时间过去了以后，我不知道怎么来看待当时人们的一些质疑，都说这个是老鼠要吃大象，这个是中国呢是一个很强势的一个要成长的一个过程。今天可能看起来我们自己的品牌也在成长吧，但是达到了我们当年收购的那个目标吗？我们自己的品牌是不是真的可以说进入到成熟期了？今年是吉利收购沃尔沃十周年，吉利汽车与沃尔沃汽车正在筹划业务的整合，双方的重组整合一定将会打造一个更加强大的国际化集团，强化协同效应和规模的优势。合并后的公司也将会成为真正的科技公司，而不是一个传统意义上的汽车公司。领克品牌实际上就是吉利与沃尔沃协同合作的一个结晶，也是双方深化合作的一个纽带，也是中国品牌向上突破、中国品牌全球化的代表，也承载着吉利以及中国汽车全球化的一个使命。在过去的不到三年时间，领克销售超过了27万台，在中国自主品牌的高端市场上，应该是取得了比较好的成绩。我们的目标不仅仅是让领克走向世界，整个吉利品牌都将登上世界的舞台，让世界充满吉利，是整个吉利大家庭的梦想。比如在东南亚的马来西亚，宝腾的 X70 是吉利汽车收购宝腾汽车以后技术输出的首款车型。该车呢是基于吉利的博越打造，其本地化生产也成为了中国汽车企业从产品、技术、人才、管理还有资金输出的应该是比较成功的案例。那未来几年宝腾还将导入呢吉利更多的一些车型，比如在东欧，白俄济工厂是中国和白俄罗斯的首个汽车的合资项目，也是吉利实施国际化战略背景下的第一个海外建厂的项目。虽然当前经济全球化面临着一些挑战吧，但汽车产业就是要全球化，我们是不能回避的。我们必须坚定信念，在全球合规的前提下，推动中国品牌全球化更好的向前发展。安总提到的这个全球化呀，还不光是一些兼并啊、重组啊等等，也包括全产业链的全球的一些布局。所以包冉，这一次疫情当中我印象当中非常深刻的就是，不管是底特律还是大阪还是沃尔夫斯堡，这些全球最主要的汽车生产的基地都会因为突然疫情的冲击造成了供应链的突然的中断而停产了。这种停产有人就是说，哎呀，那这个如果受到这样的冲击，汽车行业是不能持续生产的话，那我们要不要还是倒退一下，把整个这个产业都限制在一个国家一个领域范围之内，往回走一点，国际化的这个步伐你觉得还要继续走下去吗？会不会有一个回头浪打过来？
我个人认为，可能在短时间内局部会有这些声音的出现啊，但是呢，从产业发展的规律来说，这所谓的逆国际化是绝对不可能的啊，绝对不可行的。为什么呢？今天我们看到啊，这个无论是具体到某一家企业，比如说像吉利啊，这都是跨国企业集团啊，或者像别的这样的老牌的跨国企业集团啊，或者是在一个产业链上来看啊，实际上全球的科学的大分工才能使得整个产业链的效率达到最高。这是毫无疑问的啊，毫无疑问的。我们现在想退回到过去啊，我们大家每个人每一家都卷起门来啊，在自己这儿划片地，所有的产业链都集中在这个所谓的一个半径的圆圈里头，我觉得这是已经是不可能的了啊，从经济的角度完全不可能啊。第二点是什么呢？第二点是说，疫情的影响呢，应该说它是暂时的，这一点我是还是对长期的发展是抱有非常乐观的态度的。我们人类在整个文明发展史上遭遇过那么多次的天灾人祸，对吧？所以说这个所谓的这种疫情，我们经历过很多，都会终归会过去的，这是没有问题的。当这个疫情过去之后，正常的全球的经济秩序开始恢复，航运开始恢复啊，这个货运开始恢复，实际上我们依然会迎来一个更好的啊分工协作、更加灵动的、更加协调的全球化的局面，这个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包括您刚才不是也说到，像我们未来新能源发展呢，它是一个主要的一个趋势。你知道那个新能源汽车的部件的数量啊，大概只有传统燃油汽车部件数量，我不记得是具体的数字，大概是只有1/3还是1/4左右。那产业链会是的，大大的缩短啊，这个会不会就造成我们以后，比如说新能源汽车的生产，就真的不需要把那么多的生产的这个零部件分配到那么多的国家，面铺那么宽？实际上，我觉得新能源确实，新能源汽车由于它的这个动能的结构啊，基本的结构确实与传统的能源车、油气能源车不同，所以它的元器件的数量会有下降。但是，周云，你别忘了呀，它还会衍生出新的一条产业链出来啊，或者供应链出来，那就是能源产业链啊，能源供应链啊。这个虽然说现在全球的这个新能源车现在还是以锂电为主啊为主，但是我坚信未来有两个发展方向，一个是什么呢？就基于电能源它的技术的突破，也会有各种各样的突破，包括现在我们看到啊，对于这个电能源车的电动能源车的这样一个能源的支持啊支援。实际上现在还有很多是采取整装电池的替换，对吧？还有这个移动的充电车啊，这些实际上都带来新的所谓的关键元器件的采购、生产、采购、供应啊、运输等等一系列的新的产业链。第二个是什么？第二个是说，在锂电能源之外，新能源绝不仅仅单单是这个所谓的锂电能源嘛，还有其他各种各样的正在实验室中的。反复试错的啊，真的正在反复试错的这样的一些技术，这些技术实际上如果一旦成型的话，它还也会形成遍布全球的一个，因为它有能源，它有原材料的这个开采，还有能原材料的加工，还有相关的封装，然后再进行这个全球的运输，我觉得这都是构成新的全球化供应链的一部分，所以这点我也不担心。所以还是像我们今天一开始说到的，那汽车制造业的这样一个制造业之王的地位，恐怕还在相当长的一段时间是比较巩固的。但是那接下来的话，安总还是一个制造业之王的话，那还是要全球化进行布局的话，那吉利又是在全球进行一个怎样的布局呢？这个当中，您刚才提到那么多的我们中国品牌和这个国际合作的关系，到底是怎么样的？好的，有全球影响力的品牌呢，是国家软实力的一个重要体现。中国品牌全球化是高质量发展的必然趋势，中国品牌走向世界也是必然的。做品牌就是信用和信任的一种积累。引领中国品牌向上，吉利人是有责任感、有使命感的。我们要造老百姓买得起的好车，要让中国汽车跑遍全世界。吉利一直围绕这个目标、这个使命，在不断的努力。中国品牌自信不能喊在嘴上，而是要有自己的行动、自己的战略和自己的付出，这个很重要的。
我觉得不仅是吉利，还有很多的中国品牌做得都很好。这么多的民族品牌，也都是为了同样的使命和责任在奋斗。吉利呢，在品牌全球化方面进行了以下的实践。吉利在全球化进程中，与全球合作伙伴协同合作，共同占领技术的制高点，也在一带一路伟大的倡议的指引下，不断地拓展海外市场。目前在全球20多个国家拥有400多个服务网点。同时呢，吉利全方位立体深化海外的布局，来融入全球价值链体系，实现了从制造、研发、采购、销售等的全球布局。目前呢，在全球建有5大工程研发中心和5大设计造型中心，现在有20000多名研发和设计人员。吉利成为了中国首个真正意义上的全球化车企，实力代表了中国汽车品牌强势的去角逐世界赛道。我们支持国货，赋能品牌，人人都爱中国造。好，谢谢安总，也再次感谢包然和我们今天的连线，谢谢两位的分享。其实今天和两位连线下来呀，给我印象比较深刻的是吉利的那个宣传片里边最后那句话，就是如果前方没有路，那我就是路。想很多年以前，我们中国的这个汽车工业其实并不发达，那个时候国外的汽车刚刚进到中国的市场的时候，有一句非常有名的广告语，那就叫车到山前必有路，有路必有某某车。但是进入到了一个新时代当中，我们的中国的汽车的行业啊，整体都已经往前迈出了一大步，加速度也非常的快。所以相信以后呢，大家再说起这句广告语的时候，恐怕会改一下。中国的那句老话还在，那车到山前必有路，但是有路必有中国车。好，感谢您关注我们今天的经济战役云起第二季的第一期，我们下一次再见。